观众朋友，你们好，欢迎收看悦动社电视频道的新闻节目。首先来关注今天新闻节目的主要内容。原政治局委员、原国务委员会主席武志公同志的追悼大会参加国家级会合在胡志明市河河内隆重举行。越南力争实现迎接国际游客550万人次的目标。保护和发扬中秋传统文艺价值，让孩子们更加珍惜民族传统文化价值。9月16号上午，原政治局委员、原国务委员会主席武志公同志的追悼会参加国家级会合在胡志明市和河内隆重举行。在悲痛和庄严的气氛中，党中央总书记阮富仲在武志公同志追悼会上致辞时，回顾了胡志明主席最出色学生之一的武志公同志百年人生和76年党龄辉煌的革命事业。永别武志公同志时，阮富仲总书记承诺，全党、全军和全民一定坚持马列主义、胡志明思想以及民族独立和社会主义理想，全面推动革新事业，共同建设一个民富、国强、民主、公平、文明的国家。党中央总书记阮富仲、国家主席张晋川、政府总理阮金勇、党和国家领导以及众多各阶层人民代表参加了武志公同志的葬礼。武志公同志的追悼大会在河内和武志公同志故乡广南省同时举行。此外，许多越南驻外国大使馆也都深切哀悼武志公同志逝世。越南计划投资部表示，到2020年，越南沿海经济区发展规划中将补充3个经济区，据此，全国经济区总数达18个，总占地面积为73万多公顷，相当于全国总面积的2.2%。上述3个经济区包括广州省的东南、太平省的太平和南定省的宁西等经济区。目前各沿海经济区的基础设施建设仍主要使用国家预算。按2011年计划，国家预算总额为1.885万亿越盾，分配给14个沿海经济区。截今，到位资金总额达约8010亿越盾，相当于2011年国家预算预计总额的42%。越南计划与投资部表示，年初以来，沿海经济区已吸引了包括增设项目在内，总投资额达5亿多美元的33个外资项目，同比下降3.5亿美元，和总投资额约达66万亿越盾的38个国内投资项目，同比增长14%。博江黄连水电股份公司表示，设在沙巴县博湖乡的水盘第二水电站供力为11.5兆瓦的1号发电机组已成功运行，并达到并网发电标准。预计值老界省再次成立20周年之际，水盘第二水电站1号发电机组将于10月初并网发电。水盘第二水电站中国北京承包商首席代表张志成说，水盘第二水电站所安装的设备是从中国进口的，这是我们最先进的设备，在安装过程中基本上各个环节都比较顺利，目前大部分工作量可算已完结。另一个方面，德勒省电力公司透露，设在本省鄂和辽乡的鄂迪兰水电站在空载试运成功后，于9月10号正式投入运行和并网发电。鄂迪兰水电站设有2部发电机组，每发电组的发电功率为3.2兆瓦，每年可提供2500万千瓦时的商业电量。该水电站的投资总额为1300亿越盾，其中有一部分资金是德勒省电力公司干部与工作人员筹资。其余部分资金是向银行贷款的。9月12号，越南国家航空公司公布，只从9月14号至17号在胡志明市举行的2011年国际旅游博览会之际，本公司将展开包括实施国际航线机票优惠价格计划在内的一些促销活动。据此，从9月14号到20号，在越南购买国际航线机票，客户可享受优惠价格。具体，胡志明市、大曼谷、吉隆坡、新加坡、金边、暹粒、湾巷、香港、上海、首尔、釜山、
东京、名古屋、福冈、大阪和墨西哥的往返机票税前价格仅为580亿日元，相当于279美元，比最低价格减少了46%。这机票优惠价格只限于从2001年9月17号到11月30号启程的航班。此外，越南航空公司还同一些旅行社展开从胡志明市大曼谷、吉隆坡、新加坡、金边、暹粒、万象、上海和仰光的包价旅游。据此，从2001年9月14号到30号期间订购的机票仅为596万日元。2011年前三个季度已经过去，越南旅游业已为2011年迎接国际游客550万人次的目标做好了准备工作。据越南旅游总局的报告，今年头8个月，到越南的国际游客量达396.3万人次，同比增长18.4%。8月份，到越南的国际游客量达49万人次，同比增长14.5%。所有市场的游客量均同比增加，其中柬埔寨游客量增长74.2%，其次是中国游客量增长53.5%，马来西亚游客量增长18.7%，日本游客量增长11.7%，新加坡游客量增长10.6%等。另外，2011年头8个月，国内游客量也达2300万人次。越南旅游总局的报告显示，旅游业的收入达85万亿日元，完成全年计划的77%。越南旅游总局总局长阮文俊认为，各地方和企业所举行的各项推动旅游活动，是我国近年来旅游业的亮点，也是吸引国内外游客的重要因素。他表示，总体来看，近年旅游业实现接待550万人次国际游客量的目标是完全可以做到的。第24届莫斯科国际图书展览会于9月初在俄罗斯首都莫斯科国际展览中心举行，世界上诸多出版社参加，越南信息传媒部出版社和越南图书进出口公司参加了此次展会。来自世界50个国家的1500多家出版社以多国语言的20万本书籍参加了展会。在本届展会上，越南展委展出关于胡志明主席、五元甲大将、千年文献的首都河内、越南妇女、越南历史文化和名胜古迹等200本书籍。出版局副局长阮玉宝表示，越南代表团希望通过本届图书展向俄罗斯和各国读者推介越南风土人情，同时借鉴俄罗斯组织和推介的方式，以便在越南举行大规模并且能吸引广大国际友人参加的国际图书展览会。莫斯科国际图书展览会是年度活动，同时也是各国出版社、书籍发行公司和爱书者交流并分享关于出版领域经验的机会。近几年来，少年儿童玩具市场上，现代和外来玩意多如繁星，而传统玩意却日益减少。在此背景下，传统玩意和民间游戏保护和发展项目在保护民族传统文化价值具有重要意义。我们一起来看看。今年中秋节到民族学博物馆参观，各少年儿童有机会亲自学做五角星灯笼、走马灯、捏塑、木偶等传统玩意。在各志愿者的指导下，少年儿童们全心投入进行剪纸贴和制作玩意。据河内市青卫县高原乡潭源村的艺人阮文泉所恢复的传统游戏具有深刻人文意义，而非暴力，其教育性使人们更为心平气和、向善和懂得保护祖先留下的传统价值。少年儿童们对传统玩意充满喜爱，这表明了传统玩意的价值永不褪色。然而，为了保护和发展传统玩意的特色价值，需要举行更多类似活动，让孩子们进一步了解传统玩意的由来，从而更加珍惜民族传统文化的价值。9月12号，东南亚无核地区执行委员会在印尼北苏门答腊省棉兰召开了会议，东盟轮值主席国、印尼外交部东盟合作总司长乔哈里主持了会议。请看本社驻雅加达记者的报道。
会议审核东盟与核武器国家从2011年8月8号至10号在瑞士日内瓦举行协商会的结果，并就即将在第66届联合国大会期间于2011年9月24号在纽约举行的东南亚无核地区委员会外长会议的内容展开了讨论。本次会议还为东盟解决有关东南亚无核地区条约和核武器国家加入该条约的议定书等问题提出建议，然后东盟各国外交部长审议并作出决定。我们今天的节目播放到这，感谢各位的收看，明天再会。